水里乡俊坑国小积极推动在地农特产的食农教育，而校方开办手作果冻花的课程，让学生感到相当有趣。今天学校过果冻花，我觉得很开心，因为可以学习到很多，然后果冻花可以过很多造型，然后还可以煮来吃。我个人感觉第一个很紧张啊，然后过第二个就不会了。找一个透明的果冻，然后调一些自然材料，不要是有颜色的色素，不然会没味道。比如说火龙果啊，弄红色的这样，然后再用针筒或一些特殊针头做出花的形状，这样就好了。而果冻花的制作，除了运用天然原料及食材来制作外，也让学童发挥创意，制作出属于自己的果冻花。好，那今天很谢谢我们在地的一个梅修区的一个活动哈，来到俊坑国小跟学校合作做一个果冻花的一个活动。好，那是借由我们把食材跟艺术的结合，好，呈现出说一个果冻它呈现出来是相当的漂亮。今天这个果冻花呢，都是天然的食材下去做成的啊，它的颜色就像黄色的，就用栀子花的种子下去；那红色的呢，是用红龙果啊，本身那个是蒟蒻、海藻类的果冻下去煮。县议员陈淑慧肯定校方的用心，除了能够让学童体验以外，也能够让学生了解食农教育的重要性。那这一次就是配合着咱俊坑国小啊，来做着讲啊，这个在地食材啊，灌入伫咱的这个果冻内底，啊，然后呢用针来插啊，做着这个果冻啊一挂这个花样。那当然用的拢总是咱在地食材。如果讲咱看到是红色果冻，就是用着咱的火龙果，所以会当讲予在地这个食材来做着发挥，啊，然后予咱在地的这个主力呢，当了解着讲咱是大人的研发的这个过程的辛苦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吼，一个食农教育。五颜六色的天然食材原料，透过学生的巧手，制造出许多漂亮的果冻花，让学生们相当满意。陈议员感谢校方的用心，也希望借此能够落实食农教育。记者邱秉义水里采访报道。